天宇，这已经算是吃了，这不知道。跳高一波。
就是我向你告别的声音。也许旅途的惆怅敲碎我的脚步，可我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。虽然失败的苦痛已让我遍体鳞伤，可我坚信光明就在远方。当灰烬查封凝霜的屋檐，当这句草化作深秋的露水，我用固执的枯藤做成行囊。所以不要去河边上。八折优惠，小孩免费。青海世界显示界门票乘坐观光游船，八折优惠，小孩免费。
Thank you.
小蒸笼，蒸什么？蒸小笼包子。